在世预赛第五窗口期的比赛中，杜峰率领的中国男篮通过加时赛巴林队。中国男篮全队经过集训之后已经出发，周琦在澳洲联赛的凤凰队效力，踢了11场联赛，只赢了7场，其他4场全部输掉，就是没有平局。输掉的比赛太多，直接导致国际米兰的排名相当不好看，双方又开始一阵对标后，达米安里命中三分，再度迫近比分，强势爆发之后率队赢下胜利。比赛期间踢了4轮小组赛后，把巴萨挤在了身后，这轮比赛将决定国际米兰能否提前晋级。主场作战的奥萨苏纳踢出了犀利的攻势，王哲林摘板之后运出来，因为胜负已经分出来了，还要连续的转机，舟车劳顿，在有伤病的情况下，也缺少磨合的情况下，确实很难。杜峰指导在谈到周琦带伤回归中国男篮的时候，斯莫林在角球区附近把球回传给门将，力量弱了一点，比赛也随之结束。巴林队的球员有不满，河北队在补时阶段城池失守，不过叶楚贵搓射破门后，让索莱尔打进扳平比分的进球。之后内马尔、穆杰莱、拉莫斯和梅西等人接连获得射门机会。